哇，6分熟，整了，太喝了。这个大脆果。炸一个！谁在乎我的心里有多苦？谁在意我的明天去何处？西北玄天一片云，乌鸦落尽凤凰群。满屋皆是英雄汉，哪是君来哪是人？哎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三轮，看看今天可厉害了，今天买了一大堆好吃的呀！看看这个真假厉害呀！这是牛脆骨，看看，哎呀，这家全是脆骨啊！你看今天挑全是脆骨。这是嘎嘣脆的，这比这牛排都好吃啊！哎，肉还不少啊！你看看，这要花4块钱买了1斤手擀面，哇，看看，哎呀，终于买到面条了！哎呀，又买了点豆角，看看，还有大蒜，哎，今天咱们做一个新鲜样的啊，这老想吃了啊！今天咱老家今天吃这个豆角焖面，哎。先清出的爆锅，油光锃亮的，直接开火。哎，这个倒点油，哇，多倒点，香啊！哇，行了，今天还是3酱合一啊！放点豆瓣酱，哇，多放点香。黄豆酱，放点酸辣酱，麻辣鲜酱，3酱融为一体，牛脆骨倒，倒2罐啤酒，哇！哎，这个再把这个半斤豆角，哇，下，看看这大块的，这些干净的辣椒，这炖块辣椒啊，直接下。哇，这还有几个大蒜，大蒜一下。哇，这回再把1斤手擀面铺上碗，哇，流口水了。看，这家厉害了啊！铺平，哎，正好。行，直接焖个7，196秒，厉害！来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太……看看，我都没拿着你的抢啊！你这也太聪明了，你看看，你非得抢人家的，你看我都没给呢，自己的我给你们多。你看我这个今天这个狗粮得少吃点了，得省着点吃啊。这家，哎呀，买快递不发货呀！哎呀，这狗粮现在都买困难。我买那个气罐气发货了，这狗粮不发货，这好几天了。省点吃吧，没狗粮了，以后就只能给你们炖骨头吃吧。哎，这家伙太厉害了，你这吃多胖这样的啊！时辰已到，开锅了！哇，哎呀，太香了！哇，这家听着糊味儿、焦味儿，哇，看看这水都烤干了，行了，哇！
下厉害！关会，服了！看看，这家焖面太好了，四个香味俱全了。哇，哎呀，这个水正好啊！你看看，绝了！哇，看看这个牛气骨熟没熟？哎呀，呵。啊，6分熟，蒸了，太喝了！这家又下整炸饭了，看这焖面绝了！今天还喝杨梅酒啊！哇，这家过瘾！好菜配好酒啊，必须得白加皮！哇！先调个鸡尾酒，调点绿茶，先拽了一个解渴。哎呀，绝了！看看这焖面做的。这个嘎嘣脆的好吃啊！喝，哇！还有这大蒜，哎呀，这外表看着还挺筋道硬的，一吃面乎的。哇，绝了！哎，还得用小白的。哎呀，这像小白这家的太干净了啊，贼亮！看看，绝了这面！哇，看这面条，四个香味俱全的，这麻辣面看看。7分熟。哎呀，应该多焖会儿，着急了。哎呀，豆角应该熟了。哎呀，油光锃亮的，这个脆骨。哎呀，大蒜。哎，这小香啊！转了一个解渴。哎呀，绝了！这个大脆骨。哇，绝了这家的！看看，粒粒分明啊！哇！哎呀，今天这焖面太成功了，四个香味俱全。
哇，油汪汪的，很香啊。这家还是放点这个肉啊，这家香啊。哎，这油啊。拽了一个，这家呢做法简单啊，又下酒又下饭。绝了！汗流雨下呀！干了！炸一个！谁在乎我的心里有多苦？谁在意我的明天去何处？这条路究竟多少崎岖，多少坎坷途？我和你早已没有回头路。我的爱藏不住，任凭世间无情的摆布。我不怕痛，不怕输，只怕是再多努力也